这一节呢，我们来了解一下在 Windows XP 操作系统下面用电脑内建的音效卡做音讯的录制。我们在做示范的时候呢，使用内建的音效卡上自带的那个小麦克风来录制。那么在正式开始之前呢，我要做一下特别的提醒。这个提醒呢，不仅仅是针对这个章节，但凡是音讯录制要用到麦克风去录制的时候呢，就一定要注意这件事情。就是当你用麦克风去录制外部乐器或人声的时候呢，一定要把你的音箱关闭掉，这是特别重要的一件事情。因为音箱发出来的声音呢，也会被麦克风拾取到，那么这个信号呢会被放大，然后又放到音箱去播放，然后又被拾取到，又放大，所以很快就会产生啸叫。那唱过卡拉 OK 的人都知道，你如果把麦克风对准音箱的话，肯定会出现那种滋的叫声。这个叫声肯定不是件好事啊，因为它可能会烧坏你的音箱。如果你的音箱没有很好的保护功能的话，会被烧坏，所以一定要小心这件事情。好了，我们先来看一下设定，档案喜好设定里面切换到音效卡界面。实际上在你没有使用任何其他外置音效卡的状态下呢，这个选项呢是没有得选的，只有 Wave 这一个模式可以选。那预设输入呢也没有什么可选的。那么预设的这个输出呢可能会有选择，因为不同的公司出品的音效卡呢可能会有一点点差异啊。但是 Mixcraft 呢会自动去帮你选择一个适用的输出的这样的一个选项。那如果你的 Mixcraft 不能正常的播放出声音来的话，你可能需要去切换一下，在两个里面去切换一下，看哪个可以正常的播放出声音来。另外呢，你还需要查看一下 Windows 它自己的一个混音台，开启混音台，点击它就可以打开这个东西，或者呢是用这儿这个地方的小喇叭这个图标双击也可以打开这个控制面板。我们先把这个关闭掉。好了，在这儿把它也关闭掉。 OK， 那这个面板的分两种显示模式，一种呢就是我们现在看到的主音量显示模式，里面都是各种各样的音量。如果你在听音乐的时候呢，或者播放Mixcraft 的时候呢，音量很小，你就可以把这些音量推杆往起来推，来得到一个比较大的音量。另外一个显示的模式呢是录音音量的调整，点击选项选择内容，有的音效卡呢允许你在这儿直接点击切换到录音，有的音效卡呢不允许，那么就只能在这儿混音器装置里面选择 Audio Input， 这时候呢它会自动切换到录音这个模式，点击确定，你就会看到录音控制这样几个选项。我们要示范的是用麦克风来录制，所以我把我的线路音量以及立体声的音量呢都点击静音，不让它发出任何声音来，以避免其他的声音呢会流入到麦克风这个线路里面去。如果你要录制线路的音量的话呢，就把麦克风去掉，只保留线路音量就可以了。 OK， 我们现在切换回麦克风，这个地方你可以调整录音的实际的音量。实际上你最好把这个面板就放在这儿，录音的时候呢可以随时回来查看音量，如果太小的话可以调起来，太大的话可以放下去。好了，我们现在呢回到 Mixcraft， 然后呢找一个音讯轨道，如果没有音讯轨道的话，点击轨道添加，插入音讯轨道就可以了。选定音讯轨道之后呢，点击它的准备按钮，让这个轨道呢进入准备录音的状态。现在你可以在你的电脑的麦克风前面拍手掌或说话，你会看到呢它就有反应，表明现在信号呢已经进来了。如果你看不到反应的话，就需要来查看一下，点击这个按钮来查看一下输入信号的源头是不是选择的正确。但我这个音效卡只有一个输入源头，就是麦克风，所以没有其他选项。这个地方实际上不是其他选项，它只是选择格式，是录成立体声，还是只录左面的麦克风或右面的麦克风。如果你的音效卡呢支持线路输入，也这儿线路呢这地方呢会出现麦克风和线路的选择。所以说如果你要录制麦克风的话，在这个地方一定要确保选中了麦克风。OK， 确保你的声音信号已经输入进来，就可以开始录制了。录制呢其实很简单，把播放线在标尺上这样去点击，把它放到你要开始录音的位置，然后点击录音按钮就可以开始录制了。不过呢问题在于，如果你从这儿开始录的话，你肯定拍子会对不齐，所以不妨把它往前放，让我们有一个准备的过程。 OK， 现在我倒了头，从第一小节开始播放，但是录音呢就实际的演唱呢是从第3小节开始。
OK， 让我们来听一下。如果你觉得录音的结果不是很满意，可以把它删除掉，重新再录。点击 Undo， 复原上次操作，把它去除掉，重新再去录就可以了。但是在这个示范当中呢，我们就不做太多的录音的示范了，为了节省时间。OK， 我们再录一轨，来做一个重叠。哎，再录一轨，把这个先放在中间。OK， 录制的内容呢和上一轨是完全一样的，但是会得到一个比较有趣的这样的一个效果。剪切一下，好了，我们把这两个声音呢，一个呢放到最左边去，一个呢放到最右边去，我们再来听一下。OK， 录制的效果不是特别好哈，因为只录了2遍。实际的录音工作当中，肯定要录很多遍，然后从里面挑出一遍最好的放在里面。好了，我们不妨再加一个效果器进去，加一个延迟效果器。OK， 然后在这个轨道上呢，也给它加一个延迟效果器。OK。OK， 用内建音效卡的音讯录制呢，我们就简单说到这儿。下节呢，我们来看一下另外一个比较复杂一点点的概念。